三哥，为什么下雨天停车停过2天之后再起步的时候会有嘣的一声响？是哪里的原因？有很多热心的网友都在帮助这位粉丝。这里呢，我到车间去给大家把这个道理讲清楚喽。您的车这个哥的，我来接您的车拍个视频嘎。一般我们停车的时候拉手刹，所谓的手刹刹的是后轮，大家看到没有？那么通过刹车片和刹车盘之间的锁紧来实现手刹的效果。刹车盘呢是铸铁的，在潮湿环境下特别容易生锈。刹车片呢，特别是成本相对较低的刹车片呢，一般分几个类型，都有金属。铁粉和铜屑是主要的成分，那么有低金属的，有中金属的，有金属材质的刹车片，都有金属。那么在潮湿的情况下，刹车盘生锈，里面的铁屑再生锈，它们就粘合在一块儿，锈得越厉害呢，它们之间粘合的这个力量呢也就越大，停放的时间越长呢，它粘合的也就越紧。所以当你停放了几天之后，你再起步的时候，它并没有完全的刹车片离开刹车盘，所以你一加油的时候要有一个力量来克服这个粘合力，就听见了嘣的一声。所以呢，可以讲这种现象是一种正常的现象，主要原因就是刹车盘生锈。当然，刹车片的生锈呢，会加剧这种情况的发生。很多朋友说，换了陶瓷的刹车片以后呢，可以缓解这一现象。现实当中呢，我们发现确实是可以缓解，但是绝对不能杜绝。好了，还有什么用车的问题，放到评论区，我来给你解答喽。